如何加按钮？对，因为你做完了嘛，按钮，感觉好像还蛮精美的，所以以后的话，你也至少哈，今天之后呢，你也晋升到开发人员，也可以产生自己的按钮了，啊，所以回去的话，可以想想看，你有没有办法把这你工作里面该加按钮的加上去？那按钮怎么做出来的？好，其实非常简单，我给各位看一下，这个是完成的。那我们在这边好了，我额外，其实你们这个可以按 Ctrl 键哦，再拖拉，它会帮你复制什么？复制工作表，有没有？拖拉复制，那你就可以练习多几个哈。比如说我想要在这边增加我刚刚做的那两个按钮，怎么做会是最简单的方案？第一个一样开发人员，插入里面就会有一个，特别注意哦，请各位注意哈，一般如果比较正式一点的。那你可以从表单控制下，因为它有 active 控制下，我建议你用这个，不要用这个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很麻烦，这个还要再建立事件，这个不用，这个直接可以连接你刚刚写的那个程序，按下它，它就帮你执行了，好，所以呢，很简单的方法，点击它，这边按一下，请你在旁边拖拉，向右下角拖拉，放开，门号，这个记得哈，复制一下。哎，为什么要复制呢？因为你按确定之后哈，它不会自动帮你带门号两个字，所以怎么办？你就只好怎样 ，Ctrl V， 这样少打两个字。但你要重打，我也没有反，我也不会反对啦。反正因为我是尽量想那个懒人招啦哈，所以会教过一些比较懒。因为我大部分都不会去记东西，我宁可把东西记在像云端上面，像有些东西我都理解，我就不要去记它。因为你的脑袋的负荷量就会很少，然后呢，你也不会感觉到疲倦。为什么一个人会很疲倦？因为你记了很多不应该记的东西，或者不属于的东西记在你脑袋里面，你就会很容易疲倦。所以你们上完这个课应该很容易疲倦。哦，因为这东西本来，那怎么办呢？你要想一些方法，记在一些可能比较容易找得到的地方。像我用云端，就是因为我尽量让各位帮助你们记忆。不过呢，那是我的云端，我的白板，我的也许我的一个笔记吧。不过你们可以再整理出一套你自己的东西，以后的话你看了就会了哈。那第二个就是再做一个清除，所以一样拉一个哈，那大小的话差不多就可以了，清除 ，OK， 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就可以再把它贴上，有没有？复制贴过来了哈，少打两个字，按清除，不见了。按门号又有了 ，OK， 但是你会想说，老师，那这个按钮有点太过正式了吧？哈，因为我有的时候我自己用的，我不是给别人用的啊，我想偷偷用，不要让老板知道我有做按钮哈。我可以做一个可爱一点的造型，当然可以。插入里面有没有？这边有很多美工图案或者图案，可不可以拿来当按钮？绝对可以。怎么做？图案，比如说你要多一个什么呢？笑脸好了。笑脸，好 ，OK， 那这个笑脸呢，颜色你可以制定。